小朋友手牵着手围着圈，大声唱出部落歌谣。台东市社马干部落从7月8号开始，在部落山坡教室举办7天6夜的文化成长营，透过活动让部落孩子能学习卑南族文化。因为我们部落没有巴拉罐，所以已经养成习惯，这里就当成他们的会所制度。我们的方式就是有大朋友带中朋友，中朋友带小朋友这样子，啊，就一直延续到这今年。遵循卑南族传统阶级制度，文化课程与教学方式都由学生们自行设计，不只吸引许多部落孩子参加，大学以及高中生也都主动加入教学的行列。我从小就有参加，对，这样，然后就想说，那这一年我们一起让这一届带一次我们小妹妹他们，让他们体验一下。也要学到母语唱歌之类，做巴拉罐的那个。山坡教室文化成长营举办至今已有10多年的历史，族人希望透过活动让文化能向下扎根并且延续。记者彭家格的台东市采访报道。